发霉的房子不能住人，霉菌和孢子会飘散在空气中，霉斑用抹布擦是擦不掉的，也别再花大价钱请装修团队了。家里备一瓶这个除霉率99.9%的清洁剂，直接往发霉的地方喷，喷完10分钟后擦除即可。里面的次氯酸盐不仅能有效的溶解霉菌，用它清洗过的地方1个月不刷都很难再看到霉斑，深层除霉的同时还不伤家具。升级版水性配方，气味清新不刺鼻，家里有老人小孩都可以放心去用。被霉斑困扰的姐妹真的可以试试。